大家好，我叫杨明章，民国60年生，家住苗栗市，今年37岁，已婚。现在有2个小孩，老大杨子杰今年7岁，就读幼稚园大班；老二杨子群今年2岁，在家中由老婆照顾。老婆掌管家中大小事，料理是她的专长。我目前服役于新竹科学园区，每天过着忙碌的生活。93年底，我姐姐告诉我，她看到一篇记载苗栗地方史料的书籍里，把我们家族写成一个似有非有的乡野传说故事，让我感到疑惑，也因此让我开始想要了解自己的家族历史。为了补充自己不足的知识，93年至今参加过一些文建会或文化局所办过的课程，也借由这些学习经验，将家族已即将消失的点滴慢慢的重塑出来。从文字、图片到网站制作，现在已经有一个雏形出来了。为了让记录更完整，因此想学习用影像的方式来保存及呈现，所以报名参加影像拍摄及制作的课程。我想，每个人的家都有他独特的地方。我的家族有什么特别值得记录的呢？就让我在这里向大家介绍。洋务先祖于清朝乾隆末年渡海来台开垦，筚路蓝缕，辛苦耕耘，并购地定居猫犁内马，也就是现今的洋屋伙房。之后拓殖旱地为良田，再广购田地，财丁日益兴旺，成为内马一带的大地主。全盛时期，在南苗天云庙附近及车前，亦有多间店铺称为洋记商号，并开设碾米、南染布工厂，销售米、布、杂货等，成为猫犁街望族。就让我们一起听听高龄95岁的大姑婆如何细说着洋屋当年的风光历史。挺有名的，伊洋屋吧。伊阿妹还能有名啊？讲有钱哦，算是拢一样的哦。过来看到有快点的。有2种那种的酿布沙。哎呀，有啥做啊？有2种啥做？快点甲买布，酿布的有。就安尼啦，马狗牙还不滚落个呢，对一条红的来。这条红的。对呀。就把我都马跟名记得啦。你点名唔记得吗？唔记得的。由于大姑婆年事已高，有一些问题因为当时年龄太小或印象较不清楚，因此也请洋屋杨云一先生带我到现地探查当年洋屋先祖开店的大概位置。流传在猫犁街的船形、青仔园、杨桃园等地名，皆是形容洋屋伙房之地形、地貌及产物。就连现在的竹巷仔，亦为当时洋屋伙房旁密植的竹林所得名。洋屋全盛时期，在船形视为茂密刺竹的保护下，不易被外界侵入。船型内更设置了瞭望台，加上地形的庇荫，成为一个固若金汤的城池。清朝将台湾割让给日本不久，有位住在后龙镇的抗日分子杨福昌，因日警遍寻不着他，且怀疑他是洋屋子孙，逃回洋屋藏匿，于是派出大批日警到洋屋搜捕，找不到杨福昌，并将杨家的先祖福山、清美、清宗、德信公等3代4人解送院里斩杀，此为杨家史上最悲惨恐怖的大事。船型的特色在于建筑环境及理念，结合了中国古代风水学、客家围龙屋防御观念
及平埔族的集村聚落形式。建筑虽然无官宦富贵家庭的雕梁画栋，却完整地保存了传统中国风水建筑的内涵及建筑理念。建筑范围依据中国风水最理想的村落选址模式，前山后水，出口隐秘，既易于生活又便于防守。风水学中提到，在没有山的平原地区，便以看水为主要手段，将河流称为水龙。风水理论也认为水比山更重要，有山无水之地不可取，有水无山也可成为风水宝地。船型内共30户建筑，其中28户房舍主要依回字形建立，内部建筑组合成一方形建筑群。建筑群外有一条主要道路，道路外围再由另一组方形建筑群围绕以外，成一回字形。每户皆可相通连，亦有独立的空地。关上门后，即成为各自独立的门户，同时具通风及防御的功能。其中所有小径皆由压舱石所铺成。洋屋伙房西侧面临当年2坪顶的乱葬岗，洋屋的地理师于是在伙房西侧面西之处，以颗粒李广将军剑碑石的方式，用来制住煞气。洋屋主祠前由鹅卵石排列成8卦形图案，以消灾辟邪，并庇佑洋屋主人。此种风水建筑在台湾已几乎找不到。后来洋屋因主祠重建，将这珍贵的8卦图形覆盖在厚厚的水泥地板之下。洋屋主祠右前方挖掘一台湾形状的活水池，除提供灌溉用途外，还有灭火及调气等多项功能。船型的河郡两岸洲界密植着绵延不断的刺竹，以防宵小及乱世波及。井流前后各以可供出入之门，刺竹之密，连老鼠都无法穿过，可想而知竹林的厚实度。就都用无个准桥船的苗竹来竹条也条嘿。3眼竹条的就怪啊。有三眼。3眼的。出世个哈，廿个我拢都无竹条的咩？有啊，做准桥船还有啊。哎呀，你说的真正的。做船个片啊。就怪做3眼竹条。3眼迄老怪。就安尼准桥船选去啊。嘿。选去个3眼啊。对啊，有建筑的，也那个物业的，内厝、后期的，有3种。3种做的。3种做的。船型范围内有2座100余年的伯公，一座为入口处之榕树伯公，旁边种植2棵100余年之榕树。树下放置曾经使用过的压舱石，目前为洋屋居民平日休闲乘凉所使用。另一座位于洋屋伙房后园，称为圆头伯公或圆尾伯公。2座伯公皆为传统的旧式伯公，圆尾伯公至今仍保留旧风貌，古朴中又带着庄严，现今已不多见。也因洋屋伙房具有众多特色，在民国71年成为洋屋古厝风光摄影比赛场地，并于民国72年元旦刊登于美国世界日报中，更于民国78年引起当时全台湾第一个客语节目《相亲相情》的青睐，成为第1、2集的拍摄现场。除此之外，
亦保存多项具有价值之历史遗迹，如日据时代优良部落所设置之升旗台，可惜因水沟扩建被拆除。经营染布事业所使用过的染布碾石、先祖自制的长椅等等。民国80年，因都市计划之故，洋务伙房的土地中央被硬生生地开辟出一条道路，船行的风水及外貌因此被完全的破坏。这披萨的银行国泰的吼，国泰的，佫会佫会皮肤厂呢，佫会皮肤厂佫有薯条的呢，伊遐是做发烟呐。也做嘛个呀？发烟，没有你咧发烟主动咧电梯。哎呀，伊只开银行也插济个。哦，迄栋挨无印象。银行的伊插济较无。嘿，挨通讲啊。嘿。插济迄个讲算是，是种算的样。系啊。银行插济个。系啊。银行伊做起来就会叫播放起来。前面那个沙条嘛，at 啊。迄挨是做迄栋大厦。大爽，唔想爱了就无也个好爽个。嘿，若是想讲以后假使有机会嘛，我来业转落啊。来治。如果现在在苗栗提起船行或洋务伙房，或许已经没什么人知道了。虽然船行土地的完整性及建筑形式已被破坏了，但洋务伙房现今仍实实在在地矗立于苗栗街上。可是却在苗栗地方史上被刻意的抹灭或淡化，至于是什么原因，就不得而知了。现在进入洋务伙房，仍旧可以清楚看到入口榕树伯公门联内容，左联为福地余香拜，右联为神祠具见福，即源头伯公门联内容，左联为福地沉船体，右联为神风四独柱，都在显示船行过去的辉煌历史及曾经存在的事实。而洋务伙房内的族人们也延续着200多年来祖先朴实的脚步，努力的工作，并世代的在此福地繁衍及生活。我想，每个家族都可能有起有落，现在没落，并不代表不曾存在。苗栗的发展史，如果缺少了在船行内所建立起的洋务伙房部分，相信会失去宝贵且重要的一页，并有所缺憾。